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最喜欢的经典老歌是刀郎的《冲动的惩罚》，这首歌是我用过最久的手机铃声。虽然说刀郎的时代已经久远，但是我真的很喜欢他，他的每一首歌几乎都是一个故事，多年来也是被众多歌手翻唱。下面就来听听这几位翻唱非常厉害的歌手吧，真的是一点不输原唱刀郎呢。Number three， 小沈阳。小沈阳可以说在前几年火遍了大江南北，他也是很喜欢刀郎的歌，曾举办个人演唱会，也几乎每场表演都要模仿演唱刀郎的歌。过那天你不知道我喝了多少杯，你就不明白熬了。你们慢点鼓掌，那先唱两句再鼓掌。你是不是唱得好吗？会上天赋的爱。 Number two， 街头女艺人。在香港街头经常能看到这位街头女艺人的演唱，她嗓音极有特色，略微沙哑，沧桑中带有淡淡的伤感而又磁性。翻唱刀郎的这首《冲动的惩罚》也是十分的有味道。带向前。最近在星光大道，一位长相和唱歌都酷似刀郎的男子演唱该歌曲，令人惊艳不已。他的歌声穿透力极强，略带沙哑又铿锵有力，感染力与爆发力震人心魄，而忧伤的唱腔更是打动人心。我伤悲，尽管手中还残留着你的香味。如果那天你不知道我喝了多少，我也不会想起第一次看见你就爱你爱的那么干脆。如果说不是老天让缘分把我捉弄，想到你我就不会那么心痛，就怕你忘记应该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。你们还知道有哪些模仿刀郎的厉害人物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哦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